哪怕不成也没事。换防了，王睿在防里助好，太爽了，选择中距离，找节奏投。他前面的这五六下的运球就是在找节奏的啊啊，然后下去再换一个度上来。对，看这个，是一脸蒙圈站那儿，你就兴奋一点，没关系的。跳球，比赛开始，北京队先做今天比赛的第一攻啊，过渡一下。好球！啊，舒豪的判断力太厉害了。对，就当梅尔丹往上走这半步之后啊，舒豪选择起来顶啊，对，其身高也会更好一点。你看梅尔丹是不出来的啊，这个守在篮底下。三分球看给不给啊？这个球在无球端是有犯规的。啊，要不说我已经扔了。才吹的，所以看看北京队能不能有更多球员在内线，尤其区内去得分。这球没打犯规。北京队今天打给哨，对，比较快，啊，这个也没有把林书豪突出为第一进攻点，这样呢，这个还防起来不太好防。他是在逐渐适应 CBA 的这种，一个是强度，第二个就是说。责任的变化，果然林书豪防这个头号得分点，他今天是还没下运动战得分呢啊，两分都来自于罚球一段，防得一直在投，防得不错，防守大外援，对，已经就是形成对对手的心理威慑了啊。他那个防守是 NBA 级别的，对，因为他也是属于当打之年，这种虽然进攻上没什么特殊的手段，但是防守上绝对是远远高出整个 CBA。第一次面对尤度打成。这第二次啊，这一节多少了？这节九分了。说实在的，这个首钢啊，就这样，他往篮下去啊，基本上都是有度很高位置的掩护。哎呦，这节奏变化！哦呦，这个节奏变化漂亮啊！他跟你玩的是另外完全两个不同的路数，那跟投篮有关这项呢都不好。对，不好哎。节奏多漂亮啊，还是来自于尤度的威胁，对，万悠悠甩开了尤度，对，你看舒豪来了，上篮了啊，慢一点，这个我总觉得不在点上，两万分钟你看还是十二分，哇，漂亮。卢伟呢，就三十四了啊，自来也不是一个靠防守立足 CBA 的球员，所以舒豪过他还是没问题。哎，很期待这个全明星啊，舒豪跟赵睿啊，对，一对一，一对一，好玩儿。到时候一见这个全明星再好看。他真打，他让他们不再打球。所以现在呢，我们看就是怎么样通过这个事件重新把这个他实际上崔万军指导好球啊，三分来了，朱豪都知道崔指导跟同曦的渊源，2011两个赛季啊，带着球队拿到两次 NBL 的冠军，来了，这边暂停了，啊，不停啊，哇，这打花掉了呀，他外头有俩投手，你看没有？朱彦希在底角，这就是刚才画的那个战术。就是你看这亚尼斯在暂停的时候，但是在这样的情况之下，北京队怎么在进攻当中去更好的分配球，就是他们的学问了啊。今天说老外得分那么厉害吗？他就不是那样的球员，对啊，他是带动全队，还能说得过去啊，偏的厉害。今天是太不错，节奏你看啊，这个节奏是以前我们在 NBA 的时候见那个舒豪经常用的，就是你在无论在 NBA 还是哪，他打的都是那种给你打的一个像。十秒了，哇，真是啊！林书豪，这是抱着炸药包往里冲啊！上三十了，三十一分。所以他这次进攻呢，并不是说一点希望都没有，他只要正常打成，哪怕不成也没事。换防了，王睿在防林书豪，太爽了，选择中距离，找节奏投。他前面的这五六下的运球就是在找节奏的啊！啊，然后下去再换一个度上来，对。看这个，这边要玩三分，要上演约瑟夫杨了。第四节后来没怎么打，因为你得有一个崔指导敢换。对，我那这时候你不换，因为大多数时候这个时候基本上都是啊，应该有这个啊。大家看，底角是赵燕满，给舒豪打两个掩护上来接球，他就舒豪接到两分，没有吹，
给了是吧？给哨了。哇，关门的时候把书豪给绊倒了，那门槛把他给绊倒了。